Vanessa， 欢迎。Vanessa。是属于艳丽型的，好，好，天哥的菜，好帅，嗯，是，自己觉得你自己跟之前差最多的，哎，掉自白哦，对对对对，用一句话来形容吧，用一句话形容，就是比较有精神，比较有精神，哦，大家看他整体的感觉，你们研判可能哪里有不一样，跟爸妈把他刚生下来的时候哪里有不一样。一样呢，来来，小牛猜看看，眼睛吧，眼睛，眼睛，漂亮，很像眼睛有变，看起来就比较怪怪的。好，我觉得他的颧骨还蛮高的，是不是有去打？应该不会，应该是不会有打高颧骨啊？没有吗？好，茉莉，鼻子吧，鼻子，我觉得鼻子好像怪怪。好，你像我那下巴是不是也怪怪？那转过去给右边看一下，中医师你的研判，还是这是你的作品？我看他的眼睛的，因为他提到说看起来比较有精神。那一般来讲，我们看一个人的话有没有精神是从眼睛，所以我们平常强调就是说做一个眼睛的手术，它的结果就是可以把人家电死的那种感觉。哦，所以他眼睛应该有动过了，不过他还是旁边有点眼睛的地方有点比较垂一点，是再加强一下，可以再加强。我们看一下他过去的照片好不好？嗯。很可爱啊，这角度啊，这拍照角度，这拍照对，这是以前多久？大概多久以前？三年前吧。三年前，三年前也没有太大差别啊。我觉得这张照片你有动手脚对不对？有去修吗？没有，是因为我本来就有一点点双眼皮，只是它就是。你眼睛变长了，这样吗？那你眉毛也太高。你告诉我们到底哪里？这样就真高，哪里有？就双眼皮，然后漏肚、微晶齿，还有八颗牙算吗？哪里？微晶齿这里，然后漏肚是打这里，然后割双眼皮。然后你说牙齿是什么东西？就是拔了八颗牙，拔了八颗牙，改变脸型。对，我有让眼型想要小一点，是就是能拔都拔了。拔了八颗牙，那你怎么吃饭？没有，就是智齿啊，然后还有就是臼齿里面的，对，智齿就四颗，然后那时候就是原本要戴牙套，然后就也又拔四颗，所以加起来八颗。才经过一个短短的暑假， Vanessa 竟然就改变这么多，现在的整形手术真是越来越厉害喽。某某说怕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那我想问你身边的朋友看到你整形之后有说什么吗？那你的男朋友，你会跟你男朋友讲你有整形吗？我去用的时候有男朋友，是因为被男朋友的朋友笑，然后还有被他笑，他你眼睛怎么小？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有一天我就跟他讲说，我决定我要去割双眼皮。我被男朋友笑，男朋友，男朋友说，好好好，赶快去，赶快去。对啊，怎么可能在一起 OK 啊？但是爱的是你的内在才对啊，不是重点是我们女生面对男生的一些缺陷，我们都没办法直讲，都还要说好棒哦，好强，是不是？大家彼此一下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动刀不会痛吗？嗯，其实你去做这些手术会痛啊，我从头哭到尾，从头哭到尾。那你干嘛？那当然就是为什么下定决心？为了变漂亮啊。对啊，就每天出门都会被笑。要不然就人家讲说，你会跟我讲话的时候眼睛睁开，这样很没礼貌哎之类的。啊，我是要先弄一下。但还好啊，你有假睫毛或眼影就可以。对啊，还是一样，我现在笑的时候眼睛还是不见了。不会啊，笑弯弯的，很笑，笑起来会弯，多可爱啊！对啊，笑眼睛还那么大，就会被笑，多恶啊！就会被笑，你眼睛在哪？你自己吗？就变咕噜啦。这个问一下中医师啦，就是说像他这样子，这些手术呢，大概需要复原期要多久的时间？一般来讲的话，我们手术的肿胀期大概都是一个礼拜到两个礼拜。不过他提到的是一个手术跟非手术，一个侵入性，比如打微晶齿啦，打那种肉毒，那个是很简单的，大概没有什么很长的恢复期。割双眼皮，割双眼皮大概就是对，如果缝的话，大概一个礼拜左右就肿胀。缝的过程也不会痛吗？有麻药是不是？一定要打麻药的，对，而且但等一下麻药是打在这里吗？对对。那个打麻药就会痛吗？就会痛了，很痛。对，这边皮很薄哎。是啊，所以那个地方算是比较痛的。哇塞，这样总共花多少钱？加微晶齿那些差不多4-5万。
四五万，比腹肌便宜很多。对啊，腹肌20万，是不是 Kevin 老师也有方法可以用化妆的方式做到相同效果？化妆的方式其实可以啊，像鼻子，有的人会用一些鼻影的方式嘛，比如说我们会用一些比较比你原来的皮肤的颜色稍微亮一格到两格，有的人会用底妆的颜色去改变，那有的人会用一些比较珍珠光泽的颜色去做鼻子的一个立体的效果，就像是现在日本很流行，或是韩国很流行那种肌肤看起来很水亮的效果，让我们的五官看起来是比较立体的。那在眼睛的部分，其实有的人会用类似像双眼皮贴，或甚至于是刚刚也有提到的这个假睫毛的部分，你可能这个梗的部分是比较硬的，也可以把我们的眼皮稍微撑上去。对，但是他们可能想说要在男友的房间里素颜，就卸妆，就想算了，规体给他弄起来。但如果双眼皮，我们看不同的眼睛，阿 Q 你下来，大贺也算，还有谁是单眼皮 ？Juicy 都是男生，是不是？三位下来，我们让这个中医师请出来，我们推推看他们的眼皮，哪一个适合做哪一种？一般来讲，我们看双眼皮的话，要是看他的眼皮的厚跟薄。如果他很薄的话，大概就是简单的用订书机缝合就好。订书机也太简单了吧？要加回纹针吗？订书机只是一个定位，打两个洞，让那个洞去做一个定位，比较简单。所以他这种是薄的吗？他算是有点稍微厚了一点点。哎，我的算不算薄的？你是算薄的。我的很薄，我就用订书机啊。你要说可以，就是订书机不是把它订起来，而是说用订书机的方式打两个洞，然后再去缝合。打这，比如说头对，固定两个洞，对对对，然后去把它缝起来。对，那一般来讲，像我们要检查，就是说，哎，跟它撑一下看看，撑一下，它双眼皮会变这种，哎呦，哦，会变针子，哎，你变双眼皮哎！你睁开看前面，眼睛要看前面，对，所以你不要闭。这道具还蛮好笑哦，哎，双眼皮。阿 Q， 你不要双眼皮啦！而且他双眼皮以后眼睛变水亮水亮，好神奇哦！因为被戳了，是因为越来越累是吧？不好意思，主要是他这个太近了。他的眼皮真的太近了，所以如果能够再稍微提眉一下的话，就更好了。哦，眉毛剃掉再往上提，好，或者你要提掉提眉一下就好了。是你有带订书机是不是？借我们看一下他长啊，可以直接订哦，现场直接来订两下喽。你是去文具行买的吗？还是没有订沙发的那种？订沙发工业用的那种的。其实这个就是。Oh my god！ 这个不是把它定下，就只是说把眼皮夹住，打两个洞。它适合打两个洞吗？你帮他打一下。那因为打洞这个不能打，那打洞就是说利用这样子，我们就可以定位了。那定位我们就沿着那个洞去缝合会比较好。大贺，你帮他定一下。这个不行啊！哦，现在不行，没有带麻药。对，不行。是不是？哦，那他这种呢？他的话就比较简单的。大贺不怕痛啊。他的，哇，好大哦，大好多哦！先闭起来看看，是很惊讶吧？哇塞，好大哎，好像鬼哦，大了大概三分之一，对，三分之一这样子哦。对，哎，不错，你会想吗？刚刚经过这样一，好像可以，对啊，可以了，变成蛮帅的，会会，感觉眼睛变很大，很像吴，就是吴克群的感觉，吴克群。中医师，我个人还有一个困扰啦，就是刚刚就是我发现我鼻梁这个是歪的吗？被弄歪了，我帮你弄正。好了啦，不是这样子。没有歪，你哪有歪啊？他说这样有救吗？如果有人鼻梁是歪的，其实是歪的，因为他的以他来看的话，我们人基本上他来从这样子一个斜到这边来，往左边斜的。可是呢，基本上因为如果他去做矫正，我觉得是不太需要的。不用吗？没有办法加分。不是，因为一般来讲，我们是看比较是属于那种不对称型，它只是一个中轴稍微歪。对，那你脸歪一点，你脸歪一点。但是呢，如果说我们在侧面来看的话，嘴巴一起歪过去是很漂亮。侧面，他侧面来看的话，哦，就不需要了，不需要了。对啊，来看。那如果有需要的，他会怎么做？是哪种手术？他可能就是要把这个鼻梁这个地方打掉，打掉啊。对，所以我觉得，就是说病人躺在那，然后你用铁杆是吧？没有，几号杆？对。是，基本上就是一些器械把它这里面的那个，因为有一些骨头重建，可是我觉得它不太需要了，因为它基本上它只是一个轴歪，并不是一种不对称很明显的。
而且他侧面看也蛮性格，蛮好看的。对啊，哇，你给他很多的自信。学心。关于眼睛的问题，大飞你要问什么？我有个小小的问题，就是我有大小眼。要怎么？我要救哪一只啊？对，我要救哪一只？当然是救小的那一只啊，把它变大，把它变大。打要用双眼皮还是？对，那个地方如果是大小眼的话，我们尽量是做那一只。当然，如果两个同时做也可以，只是这边修的弧度大一点，那边修的弧度小一点。哦，两只都就得还是。如果你希望更完美的话，但是如果你只是矫正大小眼的话，就把小那一部分处理掉就好了。好 ，OK， 谢谢我们的庄医师，谢谢，谢谢。